我刚来日本的时候被这玩意儿坑过。大家好，我是四儿哥。最近我拍了好多美食视频哈，然后就有人问我，你家是不是吃什么都好吃啊？真不是啊，真不是。我今儿就带你们避避坑，我得给你们看看来日本就吃的这方面有什么东西绝对不能买。走着，今儿就先说一个 Seven 里的小甜食吧。这个东西不光在便利店，日本各个超市里边也都能见着。通常来说，日本的甜食总不会出什么差错，但是这个真的有点翻车，就是这个香蕉蛋糕卷，看着是不是还行？你瞅这奶油多的都淤出来了，这么看感觉真的是很不错。然后我来吃一口的啊。看到了吗？奶油就只有外边那一口。我刚来日本的时候被这玩意儿坑过，就是一个破蛋糕，给你卷了一个香蕉进去。刚来日本那天，下了飞机，身心疲惫，就想买点甜的，然后去超市里就看见这东西，我就说哇塞，这个奶油都溢出来了，这蛋糕一定很爽啊。结果买回来就是这玩意儿，气死我了。不过越吃吧，好像还行。